大家好，我是 Elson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记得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。我们将提供更多优质的影片给你，让你旅游订房不踩雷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再来，这个东西我真的很不好意思拿出来。Alice 知道是什么东西吗？不知道。它真的很重要，它就是，其实这是保护彼此用的。对，它用没有说法，没有，它其实我觉得比那个更重要，因为它持续的时间很长。你可能没有好好的使用它的话，你可能会让彼此双方都会有不愉快的一个住宿跟开房间的经验。那等一下这个再示范给大家看一下。然后再来就是蒸汽眼罩，因为有时候你住外面跟睡觉，尤其像你去饭店，就是想要很完全性的放松。睡前我就会习惯戴这个，就是会有温热的舒眠的眼罩，大家可以试试看。在盥洗跟药品都介绍的差不多之后呢，来介绍一下就是睡前也是很重要的一个仪式感的地方的一个部分，就是保养品的地方哦。我会把这些全部带出去。那我会被把拿下来吧？对，其实它带不出去。对。所以我会把它综合成另外一袋。没错，就是我的神秘小 Rimowa。就我会去买像这种的真空式的压瓶，然后把它分装成小瓶的。那主要的像这我都还有另外有分，因为它有分喷头，有的是乳液状，有的是喷雾状的。我就会依照它的质地去把它分装起来。像 SK2 的话，它是比较稀的，所以我就是用这种喷雾的，舒服。这些以外，然后另外有的是比较像乳液状，或者是像那个 HC 的精华水啊这种，它就是比较乳液状，我就会把它用，喷太多，就会把它用像这种乳液式的喷头去装。那这种瓶子好处是你，比如说你带上机也可以，因为它的容量好像是几十 ml 而已。保养品比较多的话，你就可以买像这种小瓶子，自己把它装起来。它除了保养品以外，另外还有就是面膜。面膜其实有时候正常带来都不见得会敷啊，但是还是得带。那保养品以外呢，有时候你真的闲着，你知道，保养品擦完或是你面膜用完之后，就可以用这个是，好像是说24K 金吧，还是几 K 金导入的啦。反正我也没有在乎它到底什么 K 金，我觉得它就是物理型的导入也 OK， 它就是把你的保养品推进去。那在保养以外呢，我个人比较懒的情况下，我可能出门防晒跟 BB 霜就是一条。今天的话也是只有擦这个 BB 霜，就是做一个隔离防晒。我没有特别追求美白，但是至少不要太黑嘛。因为上去饭店的时候，有时候就是要想要带拖鞋。那有些情况下，你穿拖鞋出去也不是这么得体，所以我后来就决定去买了一双像这种的凉鞋式的拖鞋。那如果你今天要去吃早餐也好，或者是你要去有玩水的地方也好，这种都很方便，就可以室内当拖鞋，然后你要穿出去走廊或者是去买个东西也是可以的。所以这也变成我就是旅行必备的一个拖鞋之一。那你刚刚还没有介绍这个东西是什么耶？这个我跟你说，它非常非常重要，它是把你的嘴巴粘起来的东西。因为像很多人打呼就这样，就是嘴巴张开所发声的，所以它就是会把你嘴巴粘起来，避免你晚上打呼。那你把嘴巴粘起来，又把鼻子塞住，那你要用哪里呼吸？这个我一定要告诉你，它其实不是塞住，它其实是空的。它使用方法其实一开始看我也觉得蛮滑稽的，但是就是这样子会把鼻孔撑开来，撑大之后呢，之后再把这个打开。像我这两个是不同牌子因为我想要试试看哪一个到底比较好用。我先贴一个给你看一下。使用上的话，其实它就是有一个角度，一定要这样。类似这种效果，就是嘴巴防止它打开来。对，所以这东西它说来也是很神奇啊。而且我就是两个牌子都买起来，它两个其实上面好像都是日本制作的。那我觉得我现在比较推荐的是这个特别有效，因为它是擦擦的，它的那个粘连效果特别好。但是切记之前一定要先做这个动作。
好，谢谢 Elsa 替我们示范。对，哎呦，搞不开，好难开哦。那今天跟大家分享了，大家出去玩，行李里面永远拿不掉那些重量。那这边的话，如果你有带一些奇怪的东西的话，也欢迎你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，跟我们分享。那我们这支影片要到这里结束了，我们下支影片见，拜拜。